兄弟们，就这地方，你说谁瞅能没有鱼吧？能钓不着鱼吧？上回我俩来就空军了。上回我跟我大哥我俩开船上这儿来的，哎，瞅这地方老好了。这块的水深大概有10来米深吧，然后搁这钓了2小时，一动没动，各种鱼饵全试了，都白费。今天看看行不行吧？他刚才说他有钩了，看他能不能钓上第一条鱼。来口了，有没有？看看是啥？往底下钻呢，别钻船桨上去。哎，上俩虫虫，一个虫虫，一个啥？船钉子。船钉子。嗯。这虫虫可以啊。够用，这个比你网打的大。行，上一个。我那也快，刚开口。这家伙啊，这家伙得不小呢！我操，这么沉啊！这条得老大了，真的！哎呦，老沉了，绝对是鱼，真的就是鱼，不是那啥呀，大波浪这家伙，不用，我看是不是刮树杈子了？这家伙这么大浪子，你看不看着？我感觉老沉了，是不是鱼啊？哎呦，真是条鱼！这怎么刮到饭盒呢？虫虫啊！回家吃饭吧，咱俩别扯了，下雨了。啊，这条得1斤多，给我竿都拽那啥了吗？行不行？咱回家吃饭吧，别拉倒吧。两条鱼够我俩吃了，上脸吧，大虫虫啊，1斤多沉，整2条鱼。下雨了，拉倒，我俩回去吧，没带防雨设备，回家上小碉堡里炖小鱼。到岸上了，钓了2条鱼，这是我大哥钓的，这个小的，大的是我钓的，我这个得有1斤吧，他那个能有半斤，也就那样吧。清炖江鱼，葱下锅，来点姜水，姜水炖江鱼。这姜水挺清亮啊！哎呦，这鱼还动弹呢啊，大哥，这鱼还动弹呢。你这锅太小，我钓这条鱼太大了啊！放点红辣椒。这小鱼儿炖的杠杠的，这小汤啊，奶白色的，出锅吧。这鱼老毙了，真的，谁吃了都说香。我不钓条大的，你能吃着我钓着鱼吗？你说，看看，嘎嘎的，哎呦，这小汤还有谁？熟了。哎呀妈，大哥，开锅就熟，炖多长时间了都？行不行？就我得干2斤白鱼。你干吧，我得干3斤。行不行？这鱼炖的？该说不说，这小人整挺好。那必须的嘛！不看谁炖的，不看这鱼谁钓的，咱俩钓的强强联合。啊，来吧，尝尝我这小鱼儿。主要尝熟没熟啊？不用尝熟没熟。啊，咸淡正好。你比如说做鱼小，他妈长手了啊！整熟了，行，整挺好，行不行？行。哎，这是这味儿，是不是啊？姜水炖江鱼，嘎嘎的。我尝尝你这神菜。下酒小神菜。还行。啊，不错。还行。相当不错了。这小鱼肉，看看，在鱼点上咱吃这小神菜就行了，没有啥自行车。配上鱼，它俩绝配呀！姜水炖江鱼，小味儿杠杠的。今天吃的不错啊，一人喝了几瓶小8+1。哎，好好休息休息。